台北捷运有一个9岁的查某人，拿手用脚去踢乘客，更唔会失礼，含人冤家出手共电暗棍。菲律宾1个月内拄到6粒风台，强烈风台万期造成灾情，撤离几60万人，即阵是已经转做停待弃船。有游客翕到流浪狗爬去埃及金字塔上顶悬，影片传去网络唱起来，嘛互政府改善流浪狗的问题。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陈芊。警方侦办创意书房色情论坛，竟然编出案外案，是台北市大安分局一个姓郭警察伫派出所的查某便所装摄影机，甲人偷翕。这个警察伫调查期间，甲技师透露，经过调查，分局嘛决议要甲免职，目前人是已经收押，抓落来要追查看即寡影片，敢有藏伫个色情论坛咧买卖。以上一定嫌犯鼓掠真侪人到案，检警侦办创意书房案件，清查上100人涉案，进前一步起诉为点心店的业者、补习班的老师，拢互人控告是加害者。即马刷野出有警察牵涉在内。这个是你女儿吗？对。那这个是谁？协助失地的阿伯成功联络家属，因为安尼得到表扬。画面上倒边的都是涉案4国的关警，伫台北市大安分局的派出所服务。为2020年开始，涉嫌伫驻地女厕所偷装监控机翕女警去便所，影中人嘛验出有报案的，也是借便所的民众甲囡仔，目前已经互人羁押。调查期间，郭姓员警自觉已不适任警职，黯然提出辞呈。为郭言在职期间涉犯妨碍秘密等案，事实明确且恶行重大，本分局能将严惩，予以免职处分。警察知法犯法，伫今年7月，要伫宜兰三星派出所的员警，互人控告对民众去驻地便所偷翕。伫我早进前，嘉义原有查甫警察涉嫌伫便所甲换衫间偷翕女警官。这个案件会公布，毋是警方内部查到的，是涉案的查甫警察互人发现，伊原来是色情论坛创意书房的会员。检方说来嘛要追查，伊敢有牵涉到犯罪。一般的人即使去上厕所，我就算很仔细的环顾整个厕所的空间好了，我有可能我都不会发现。对人民来说，最应该是能够信赖跟安全的一个地方，警察局却被装了偷拍，而且装的人竟然就是警察。即马连警察局都变做偷翕的场所，现代妇女基金会提醒，准讲监控机歹预防，也是爱提高警觉。伊也建议场所的负责人爱先人责任强化巡检，安装反监控机侦测设备，搁爱警局也是其他单位拢爱全面清查。记者综合报道。这2天，伫咧捷运和高铁连续发生攻击事件。昨暝台北捷运有一个9岁的查某人，拿手用脚去踢一个查甫人，更唔会失礼，含人冤家出手电暗棍。另外，高铁拜六是有一个查甫人举刀仔去堵伊仔，今仔日已经去互警察逮捕。你这样对吗？交安保。影片当中，2对男女正所激动，其中挂目镜的姓陈查甫人阿妈棍个互对方逮掉咧，2人是正不满。你道歉好吗？他刀了你吗？怎样？怎样？我是故意的耶！你很明显是故意的。台北捷运17上山新店线车厢内底冲突，后民众翕落来，所以警方到场了解，姓陈查甫人讲，互穿红衫的查甫人踢伤，引起冤家。他故意的拉着那个杆子，哎呀，这样子踢我的脚，把我的脚塞到车和门缝之间。因黄女擅发酒味，且陈男认为黄女未有道歉之意，事后陈男已至厦门街派出所就黄女伤害部分提出告诉。另外，10日发生的高铁堵刀案件，嫌犯经过28点钟了后，总算抓到。调查过程中，甚至变装制作断点，互警方接拍吹。在这里向社会大众道歉。这查甫人的失控，根据了解，竟然是因为被下跪无结掉。不管是高铁捷运，民众若拄到攻击事件，警方呼吁车厢内底正下，建议马上远离相比。发现任何不法，可立即按下月台电梯旁或捷运车厢红色紧急通话钮，或拨打110报案。对人马上通报，这警队也示范应用在陪伴保护身体，利用雨伞挂头顶，防止歹徒近身攻击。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昨有2台公车撞后斗，造成1个人死亡，15个人受伤。落后斗的这个大有巴士的查某司机，摕到驾照到驶公车，干那用1个月时间。而且今年8月伊也捌出车祸，引起外界质疑。目前台北市公运处已经甲这2间公车业者罚9万块。
边有车吗？移送检方的2个人拢是公车驾驶，伫台北的喜来登饭店头前发生追撞事故，造成1个死亡15伤。经过复审了后，各以10万加30万块交保。即马台北市公运处嘛对2间客运业者分别各还9万块。基本上我们经过受训以后，可以的才会过啊，不是说基本上都会过，因为驾驶员很缺，缺的原因是年轻人不愿意进入这一行。老一辈的驾驶员就时间到了，年龄到了都退休了。车祸的姓谢女驾驶刚23岁，今年1月得到职业驾照，经过大有马术内部训练，2月正式上路，服务到即马较无1年。不过，煞互人发现，伫今年8月已经有肇事记录。业者回应是小可去下着，伫这件事故了后，人已经停牌，嘛怨叹目前人力严重不足。另外，迄个肇事的车祸姓陈司机是伫大都会客运任职，年资有13年。业者讲，当然伊的工作表现拢正良好。不论是否缺额，绝对不能影响到公共交通安全。我想这个原则跟立场是非常清楚而且坚定。就算驾驶欠人，嘛袂使当作理由。台北市长周万安表示，已经协调相关的局处扩大招募劳财补助，强化新手驾驶的教育训练，也甲无适任驾驶的排除机制。不过专案都还未落幕，才让1天尔，新北市原来传出公车意外。他们有回报是说那个方向盘卡式，我们现在调他的检修记录，他有没有正常在检修这些方向机的事情，没有渗进他的那个运维护责任的话。那我们就会那个罚款9000块到9万块不等啊。一台台北客运倒弯，方向煞愈来愈歪，紧急停伫路中央，差点就弄到车顶的条啊！好在载车内15个乘客无人受伤。代志是发生伫18早起8点，边就是新埔国中，那方向失去控制，业者讲是机械故障，电子动力方向机的保险丝烧断去，含道路变成当真歹胖。其实有时候也是司机的问题啊，不是完全是这些物品的问题啊。有些司机他们开车真的蛮快的。公车不安全就是人上去站还没稳，公车司机就开走就跌倒了。为台北的重大追撞事故到新北公车的状况，民众难免会烦恼公车坐车安全性。有人是讲爱对公车全面大体检。记者综合报道。Trump 选调美国总统了后，外界拢正关注政府的名单。Trump 提名联邦众议员 Walz 做国安顾问。这 Walz 捌伫公开演讲强调台湾晶片的地位是真重要，也捌讲中国是美国上大的威胁。所以，就算中国军队的数量赢过美国，美国嘛爱准备好应对。美国总统大选结束，未来川普政府团队名单也陆续出来，其中会被提名出任白宫国家安全顾问的联邦众议员瓦尔兹，那是美国国会第一位有陆军特种部队资格议员，也捌伫五角大厦做重要幕僚，对台湾事务熟悉。今年10月中，各伫公开演讲中表示，中国是即马美国上大的威胁。Xi Jinping, I mean, just take him at his own words. He is openly talking about the decline of America, replacing America as a global leader, the decline of Western values, replacing those with, what is essentially a techno surveillance state dictatorship. The first step was Tibet. The next step was Hong Kong. The next step is Taiwan. 2021年，伊把访问台湾，嗰個係時陣總統蔡文伫後來見面被外界看作是優待派。And to understand the implications, not only would they control 80% of the world's most advanced computer chips, if you look at the geography, they would control the shipping lanes into Japan, South Korea, Southeast Asia, about 50% of global GDP. So the stakes are enormous. We need to fully appreciate there is the element of having a military that is ready, even though their navy is now larger than ours, their space force is larger than ours. 美國、日本、澳洲3國國防部長17日澳洲北領地達爾文針對3國國防合作台海局勢、南海議題，到朝鮮半島局勢頂對話，各地會後發表聯合聲明，強調台灣海峽和平和穩定嘅重要性。I'm really proud of the things that this administration has accomplished over the last 4 years in terms of what we've done in this region to strengthen alliances and to work with countries that share the vision of a free and open Indo-Pacific.
三国国防部长除了呼吁用和平方式解决两岸议题，也欢迎中国破坏南海甲东海稳定的行为，坚决反对任何用武力改变现状。总统府表示，除了感谢国际朋友的关注甲重视，因为这一摆佫显示台海稳定毋但是区域的议题，也是全球和平甲繁荣的必要元素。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有啥物重点新闻？来看中国云南一间超市起伫河水顶面，拄开一礼拜，煞熊熊放起，一对母仔来买物件，煞泼落水，结果超市的鸡仔跌掉咧，家在有救起来。外界是咧叫超市的放起，可能是工程偷工减料。来看美国2018年发现22公尺长的恐龙化石，骨头正完整无破损，顶礼拜伫咧法国以代票2亿拍卖出去。这只恐龙是全球拍卖出去上大的物件，未来可能会放伫咧瀑布馆展示。台北季风变强，加上风台外围环流影响，台湾北部甲东北部水气变高，基隆北海岸含宜兰发布大水豪特报。另外有12个县市发布强风特报，风可能会透甲11级。再来关心国际新闻，菲律宾过去一个月连续拄到6粒风台。顶礼拜六，强烈风台万吉扫入去菲律宾的东部，透风落雨，灾情是真严重，有几若10万人撤离。这万吉风台咧，过当天礼拜扫去卢松岛了后，威力就减弱啊。即阵是已经宣誓热带气旋离开菲律宾。强烈风台万宜16暗登陆菲律宾东部人口无多多数省份，交谈杜安里斯，上大风速1点钟195公里，阵风的时速240公里。当局提前撤离附近65万的居民，不过强风大雨依然造成淹水，树仔规丛挽起来，自倒去的灾情，风雨过了，规个乱糟糟。万宜伫17继续向西北部方向所震动。下昼伫主要岛屿鲁松岛南部第2遍登陆，威力有小可较减弱，正做强烈热带气旋。到18早起10点，中心的上大风速降到1点钟110公里，阵风1点钟135公里。气象局伫咧中昼的简报讲，万宜已经正挖近鲁松岛边界，下昼就会离开。烟花风暴调的警报已经解除。但是，北旦群岛依然有中到大雨，有一寡所在可能会发生山崩、土石流。鲁松岛北边亚太地区依然有强风警报。地方救灾单位讲，万宜风台目前造成至少3个村民失踪，也有停电加财务农业损失。虽然已经11个月，太平洋依然一直形成风台。万宜是过去一个月来第6个侵袭菲律宾的风台，总共造成3000外户200人无家可归。而且无久进前，这个加天毒风台加侵袭菲律宾，怎么也搁伫咧复原，情形是更加害。因为灾情正严重，菲律宾空军也派人来到沙港救灾。I've authorized U.S. forces to provide direct support to respond to the super typhoon. We also secured another $1 million in urgent humanitarian aid. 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则被伫咧马尼拉参加美国军队联合协调中心的破土典礼。伊讲，美国方面已经授权协助伫6场风灾的受灾灾民提供金补给加协助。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辑。罗西亚伫咧2011年全面发动攻击拍乌克兰，明仔载11月19，战争就要满1000日啊。最近有风声讲，拜登政府已经批准乌克兰会当用美国提供的陆军战术飞弹系统 ATACMS 去攻击罗西亚。这套飞弹系统咧会当射300公里远。罗西亚总统普丁就捌经过美国，讲若互乌克兰射飞弹，罗西亚就会成为北约的国家直接参战啊。因为拜登就要落任嘛，这项决定可能会冲击到川普政府。川普大汉后生，伊就批评拜登咧创空，挑工要伫咧川普上台进前引爆第3届的世界大战。乌克兰军官跟战士沙场的士兵的观察，行伫街路，过路的民众跪落来切目屎，向因致意。罗西亚入侵乌克兰第19就是第1000天，毋过拢无停止的现象。当地居民讲，乌克兰至少有12000个居民伫这场战争当中死亡，而且医疗设施遭到2000多摆攻击，至少200万民体受损，就连基础设施也遭到严重的破坏。65% of Ukraine's own energy production capacities has been destroyed.
Russia 军队占领乌克兰顿巴斯地区一个又一个当夹夹村头，因为顿巴斯有烽火更替甲土炭资源，啊，毋过冬天的气温拢伫0度以下，所以失去这的天然资源，会互数百万的乌克兰人日子真歹过。最近，红城拜登政府第一摆批准乌克兰使用美籍飞弹回敬 Russia， 啊，毋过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间低调回应，无经过宣布。Russia 资深机关克里夏斯是警告美国启动恐惊引起第三摆世界大战。Сьогодні багато в медіа говорять про те, що ми отримали дозвіл на відповідні дії. Але удари завдають не словами. Такі речі не анонсують. Ракети самі. 根据华尔街第10来报道，美国大选进前，乌克兰的欧洲盟国捌对川普团队承诺会加速协商，后这两个谈判感觉烦恼。啊，不过情势改变，欧洲盟国接受度愈来愈悬。另外14，墨西哥驻联合国大使也讲，对结束战争的谈判采取开放的态度。啊，不过前提也是要以 Russia 政府对这场战争的军事评估做优先考虑。公视新闻新竹报报道。若去埃及旅游，就一定爱去参观金字塔。不过最近有游客为天顶翕埃及第2大的卡夫拉金字塔，看到有流浪狗咧脚鸟啊，竟然爬去到金字塔的上顶悬。游客感觉真新奇，就甲影片传去网络，互一只狗穿起来。有游客是专工要来甲看，毋但带动观光经济，嘛互流浪狗的问题得到政府的关注。这是埃及的金字塔群，是全世界上有名的历史景点之一。啊，不过详细一看，金字塔顶悬有一只狗仔咧。这影片是美国查甫人莫舍尔翕的，伊伫埃及省飞行线时阵注意到这只狗仔，伊叫做阿波罗，是一只流浪的埃及家犬。敢若是伊的家族有8只流浪狗伫金字塔附近爬来爬去。有粉仔表示，真侪游客因为感觉新奇报名来，也有导游将阿波罗加入因为解说内底，将比如做古埃及的神明阿努比斯，这神明主管死亡，常常用龙头人身的形象出现。So we cannot stop animals be part of what something which is history around it. It becomes like a creation of the nature around, which is we're trying to like adopt to our basic environment. But dog, he haven't got no limits, so he climbs whatever it is. 这影片也显示埃及的流浪狗问题。流浪狗是埃及都市常常看到的景象，为工地走路到粪扫场拢看到因的影子。官方统计，全埃及有数千万只流浪狗，当地民众常常批评这狗仔带来安全、卫生甲噪音的问题。政府甚至定期放毒来杀狗仔。在地动保团体亲像美国开路动保救援基金会，想要为因找到适合的主人。而这影片公开了后，政府已经同意甲基金会合作，伫金字塔附近设置狗仔站，甲永久的兽医中心为流浪狗绑起来卫生，做小狗病疫苗。I mean, I think it was absolutely, amazing because it's a once-in-a-lifetime shot video. And I think it's wonderful because it sheds so much light upon the dogs and cats that are here. 阿波罗以外红客，无那促进当地观光经济，佮帮助埃及紧张的人口关系佮较长好。公视新闻由培准编译。来看日本有一扇牛骨大佛，有120公尺高，是日本上悬的佛像。当地表示，逐年拢会用扫帚办清顿的仪式。不过大佛上悬啊，扫帚扫袂着，就要请专业的清洁人员来摒扫。真悬大的佛像徛伫日本自城县净土真宗东本院寺派的牛球大佛石头前。无人机向悬的所在飞，因看到佛像头顶有人咧震动。这个悬120公尺的佛像是自城牛球寺牛球阿弥陀大佛。每年寺庙业者都会安排清洁人員为伊净身。最初はその容量とか勝手がわからないんで、風が強い時はちょっと体が流されちゃうとか、ちょっと回転しちゃうとか、いろんなことがあったので、その辺を一つ一つクリアしながらやってきました。这个大佛是1989年起的，由台湾一间雕刻公司分别制作不同款宝贵了后，佮运到日本组装。佛像悬度120公尺，相当40层楼啊悬。用的是无含底座自由女神像的3倍悬，嘛是全球上悬的佛像，即嘛是全球第3。
日本相关的佛像，这个佛像本身内部就是一间寺庙。51岁清洁人员基伦一比甲54岁人口复兴过去24年来，若到摒扫大火的这一天，拢爱炸防护装备甲几啊桶水，先坐电梯到离地面85公尺远的电幕台，佮沿佛像内部楼梯爬到佛像上头顶。穿好安全装备，佮慢慢降到佛像的头毛耳边，用高压水枪清理涂山，甲鸟的排泄物。1年に1回すす払いというものを行います。本堂の中の仏様も1年で塵や埃がたまったものを竹ぼうきでこうすするというようなねすす払いという行事があります。で大仏様竹ぼうきは届かないので、大仏様に見合った掃除ということで。清洁人员电口复兴认为，每年用亲手完成这重要任务，互伊感觉真荣幸。对一年一摆大火摒扫工作，也亲像对过去一年行为反思，佮用新的心态展望未来一年。公司新闻陈世东报道。澳洲出名的维也纳耶诞市集16举办点灯会仪式，30公尺悬80岁大型耶诞树，有甲2000粒灯火珠瓦，甲1000粒彩球，看起来是介水介野目。维也纳市长16主持市政厅广场头前圣诞大酒的点灯仪式。自1959年开始，每年在这个首都圣诞市集的圣诞树，拢是有无同的放送的。今年这张30公尺悬80年的树啊，是写奥地利放送的。Von Economist, von der New York Times zu einem der schönsten Christkinder- und Weihnachtsmärkte gerankt worden. Und ich freue mich sehr, dass viele Wienerinnen und Wiener, viele Besucherinnen und Besucher aus den anderen Bundesländern, aus dem Ausland zu uns gekommen sind, um hier einen wunderbaren Baum zu illuminieren. 市区31条主要的购物街仔路，一天也拢做伙甲圣诞装饰点灯。为了要节省能源，前几年开始就拢换做 LED 电火。不过因为景气歹，一个月的圣诞灯海要加70万欧元的电钱，对业者来讲负担真大。所以市政府甲商会就甲演出的夜度自5成增加到7成5。去年市集吸引330万人次，今年第一个礼拜六就有5万位游客。开店甲摆档的业者拢希望这项活动会让吸引更加多人客，互因的生意较好。Es ist einfach schön. Es macht die Stadt etwas schöner insgesamt. Vielleicht würde es Leute dazu motivieren, dass die einfach in diese Geschäfte hereinspazieren und das sich anschauen. Aber ob man da wirklich einkaufen würde, weiß ich jetzt nicht. 维也纳的圣诞市集将会营运到12月2日，因讲市政厅加美泉宫头前的市集是一直开放到明年的1月初6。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辑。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陈怡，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